去你的 news！ 今天要聊聊的是板豆料理。大家好，我是佑佑。你们有吃过板豆吗？都是在哪里吃的呢？在屏东就有一个很不一样的板豆料理哦。它的场地不是在餐厅，也不是在路边，而是在屋顶上。这群从北部来的8年级生啊，一起来做板豆料理，从一开始连刀都拿不好的菜鸟，变成现在红遍全台湾的屋顶板豆宴。不服输的坚持，还有对料理的热忱，就是他们最强大的调味料。是谁说夕阳无限好，只是近黄昏？如果能在灯美花好的老宅屋顶吃上一桌号称以100万细井烹调的板豆，那滋味肯定很迷人。我觉得上来好像那种气温真袂歹啊，这有气氛，很浪漫呐、对。我还没有来之前，我不知道台湾有林边这个地方。然后一般外地人如果对林边有印象，可能就是爸爸水灾啊、地层下陷啊这样子的印象。然后再来就是比较好的印象，可能是这里是莲雾之乡，就是有种很多黑珍珠。在还没有搬进这里以前，要一个在台北毕业20多岁的上班族女孩对林边有基本的印象，那是很难的。所幸佩云的老家是有着浪花白沙的澎湖湾，所以才对住在乡间并不反感。那我个人刚来林边的时候，其实对林边印象没有到很好，因为我会觉得就是这里可能空气就是没有到很好，就是有时候会工业区会飘来一些东西，然后沙滩是灰色的，就跟我家乡是不一样的，然后都是余温嘛，然后余温就是温体可能是水泥造的啊等等的，对我来说就是这里很像是一个灰色的乡镇。但事实上，灰色的养殖渔村当年还是有亮点的，否则几个女孩和发起板豆的伙伴不会放弃在台北的旅行社工作，就一起创业，推深度旅游，还全部搬到同事家的老宅来工作。刚好那个角度就是庙的上面角度可以看到夕阳，觉得很漂亮。然后就想说有没有什么机会可以让大家来这边看夕阳，所以我们那时候就想说啊，不然来办桌聚会这样子。然后一开始就是自己的聚会嘛，到后来才慢慢的就是开放给其他人一起来吃，然后欣赏这个夕阳。哦，厉害，这小朋友更厉害。下面上好食啊，有青就好食，有青的好食，然更功夫个摆甲足水，手艺是盖好。因有创意了。我比较喜欢吃这道白虾，因为我觉得它结合了就是这边的食材，它有把放置1天之后有把那个味道锁进去，所以会有一只虾会有呈现就是鲜甜的感觉，然后这有一点那个枸杞的香味。醉虾甘美轻盈，由鱼子绵润焦香。比起逢年过节陪衬在团圆饭桌上的乌鱼子，鱿鱼子是东港特产，各自搭配着樱花虾和白虾一起入菜，最具代表性不过了。而来自隔壁村落大鹏湾的牡蛎，几个年轻人则想着把它包进馄饨皮里，而且还得当天现采现包才行。然后它其实很复杂，它的绞肉是要用葱姜水腌过，然后牡蛎包进去，而且它一定要当天现包，对，先包下馄饨，然后下去炸，然后搭配沙茶酱。我们就是用一种比较就是不是那种传统料理的做法，想要让大家对于牡蛎的想象有点不一样。我们通常呢，就是大家对我们都非常信任，所以我们可以自己来这边采收牡蛎这样子。然后我们平时有那个牡蛎园下午茶，然后老板也常不在家，我们就自己在这边带着游客。所谓的牡蛎园下午茶是后来又开发的小旅游行程。4年前，大家刚到林边来办桌时，纵使在地的水产五花八门，取材的管道却有限。其实这里的牡蛎有分2种，一种是野生的，一种是养殖的。现在养殖的就是在云嘉南一带会看到那种牡蛎，它会把它养大，然后运过来这里暂养。然后暂养功能就是它可以保持新鲜，因为牡蛎其实要活的，它才可以吃。然后保持新鲜，需要的时候再出货。卸下围裙的时间，除了接案演讲、到小学去上食育教育的课之外，平时要带游客导览，又要张罗食材晚宴。对很多人来说，搬到乡下或许可以慢活，
但对他而言，却只有跟工作紧密相连的精实生活。而最放松的是，大概就是一个人采牡蛎的时候吧。就是觉得会很开心。来这里滑地拔呀，有疗愈作用，是不是？我觉得有就吹风，然后蓝天的时候，其实这里更漂亮。对，有一次差点在这里摔下去的时候，然后我就瞬间下腰，然后就过去了，不然就掉下去了。因为这个线其实就是，如果你被绊到，你就会站不稳，就会掉下去。所以你们真的有人摔下去？有啊。身影娇小可爱的外地女孩，就算当初不小心摔进牡蛎池里，想必也会惹来众人的不忍，下水搭救的。偏偏坚强如她，就是能颠覆外人想象。踩磕破磕滑竹筏全难不倒，但这也是历经4个寒暑磨练出来的。一刚开始的挫败，其实还比跌入满是新山的战养池更让人心酸。那我们准备出发喽！就是因为我们是外地人，然后对于什么事情要找什么人合作，其实是完全一无所知的。因为我可以想象，如果这件事情是在我自己的家乡，我可能知道隔壁的阿伯会做什么，然后前面的阿姨会干嘛。可是对我来说，就是来到这里，就是我面对一个很未知的世界。算一算，团队伙伴就这么5根手指头数得出来。早期甚至更孤单。板斗用的屋顶经过彩绘捉金花艺布置，可以诗情唯美。但屋下毕竟还是年久失修的老旧民宅，老宅的故事和老派浪漫，在酒足饭饱后是游客的，唯有屋檐下的日常才属于自己。就是你睡一睡啊，那个你的脚会突然觉得湿湿的，因为那个屋顶漏水，然后滴到你的那个棉被上，然后你就突然觉得脚湿湿的。或者是说，就是因为那时候我们可能基础上资金还没有那么多的时候，我们没有一个实体的办公室，所以我们就会在佛厅前面办公。然后其实夏天就是里面很热，然后这里也没有冷气。每天挥汗在佛厅办公的日子，对初到林边来的年轻人可能新鲜。然而，不管工作、休假、吃喝拉撒睡，全窝在同一个空间，长久下来实在是一大考验。因为这边大家实在太密集生活了，就是上班也看到这群人，下班也看到这群人。然后我自己也是属于比较需要私人空间比较多一点的，所以多少都会很不适应这件事。我们那时候就觉得很痛苦，因为要看场电影也找不到地方可以看，就一定要开车到屏东市或高雄。对，就至少要40分钟到1个小时才有办法看一场电影。对返乡青年来说，他们所做的新创事业酷似地方创生，但偏偏女孩们的故乡都不在林边。更令人啼笑皆非的是，杂七杂八的工作项目中还包含里民服务呢。就是会有每天真的会有很多的阿伯阿姨，他会冲进来，他真的会从他家然后骑摩托车说：“小姐，我那个手机没办法用，我那个电脑没办法处理。”就是他不认识你，他也不认识你，他就说：“啊，我知道你们这里都一群年轻人，一定很会用那个3C 电子产品。”然后就把我带走。一群异地工作的8年级女生会企划懂设计，笔电手机当然是生财工具，只是对于另一头也同样是生财用的调煮厨机，她们却是一路惨烈的从零开始学起。因为我们之前有请师厨来帮我们设计菜单，所以我们有就是 SOP。对，我之前是看着佩瑜给我的小抄，然后那个炒饭啊，什么时候加油啊，蛋要怎么弄。就是练习的时候是看着那个小抄，然后烧焦了就再去对面买饭之类的。就他刚刚，反正就是对，就是练习的过程中很壮烈。在那些哭笑不得的回忆里，炒饭变烩饭是常有的。下盐巴酱油紧张到失手，好像也成了出师前必出的糗。对，就是赶菜，然后客人来了，然后就想说要赶快加，然后就是不小心什么东西都加进去。我们以前炒饭有一个版本是有加酱油的，然后那个一手抖，然后整罐酱油都下去，然后就要重炒。这个就是在慌乱当中，就是会出更多问题。4年了，熟能生巧后，现在终于可以气定神闲地拌出一整桌菜色。哪怕是常被误为简单的樱花虾炒饭，他们也摸索得出盘米下不容易的诀窍，比如大火才炒得出镬气，又或者打破传统说法，非得以隔夜饭来炒才炒得好。但我们是用当天现煮的白米，让它饭
饭本身有水分，但又不会那么湿，然后炒起来才可以有这种比较粒粒分明的感觉。从拿煎铲握剁刀都是问题，直到每个人都能独当一面，成功驾驭。他们总笑说背后的心路太励志了，但其实还有更振奋人心的事，那就是几个年轻人早在不知不觉中慢慢收服起客人的味蕾。咸蛋炒猪肉是有一次客人来，然后吃完所有菜色，然后跟我们说他没有吃饱，然后那时候我打开冰箱，然后就只剩下咸蛋跟猪肉，所以呢，我就是灵机一动，想说好像这个味道还不错，然后我们就把它就是凭直觉用咸蛋炒猪肉上去给客人，然后马上就销售一空。我觉得五花肉炒那个咸蛋不错啦。真的哦。我是第一道价的。我吃很多呢，当然是好吃了。好吃啊！我们这个肉食主义者，无肉不欢。说也奇怪，屋顶上的板豆既不传统也不复古，但杯弓交错之间的古早味，他们确实完整的复刻出来了。且这下子连在地长辈的心也一并征服，一个个都成了热门的媳妇人选。做到对象非常积极，就是阿姨还会要我们加那个他儿子的 line，因为他会打电话过来说你有没有加我儿子的 line， 然后3天2头就会来说啊这个有车啊，这个也有房啊什么的，然后军公教啊，公务人员啊，就是未来就是会很不错啊，然后品性良好啊什么之类的。来，谢谢，我来。我觉得一开始就是赌气，我觉得一开始我们大家有一点点觉得说，你觉得我们没办法做，那我们就做给你看。那可能是最一开始就是比较幼稚的想法，但近几年就是渐渐会有很多在地的年轻人们，然后带他们自己的朋友来吃我们的板桌，他们会觉得这是一个他家乡很值得被介绍给别人的一个景点。然后我觉得这件事情是，就是我觉得比外地人带客人来还让我觉得更感动的事情。在国境因疫情被封锁的线下，许多偏乡的国旅正悄然萌芽，说他们是继清创过后的地方旅创也好，或者几双有力的背膀，真是老天派来改造灰色渔村的魔法棒。不论如何，结果都像今晚这场华丽的板豆，是甜心也甘美的。渔村的夕阳配上板豆料理，真的是美景配美食，光看就觉得非常的浪漫。料理吃起来啊，肯定别有一番风味。你们也会想要尝试像这样子的板豆料理，又在屋顶上吃饭吗？又是最喜欢吃哪一道美食呢？欢迎留言来跟我们分享。那如果想要来试试看这家屋顶板豆的店家的资讯，我们也留在资讯栏喽。我是佑佑，我们下期再见喽，拜拜。